防疫期间，小朋友去不了学校，只能够在家里跟着老师透过线上学习。但每一个家庭的经济状况都不尽相同，因此花莲县公所是特别携手爱花莲爱心文化艺术基金会，共同捐赠了十组二手电脑给东华附小，同时呢，希望能够帮助较为弱势的小朋友，也能够有足够的设备，顺利的跟着老师同学透过线上视讯的方式学习课程内容。防疫期间，为了让弱势学童也能享有足够设备进行线上课程，花莲市长魏家贤日前特别协同主任秘书翁美华，前往了东华附小捐赠十组二手电脑，并以爱花莲爱心文化艺术基金会董事长的名义，感谢基金会理事加码购置了视讯镜头及网卡。那我们这一次也碰到疫情，其实有看到很多孩子不论是用平板也好，用很多的父母亲的手机也好，都造成孩子视力上面的一个影响。那我们希望说能够让更多的孩子有电脑可以来做相关的上课的合作，那可以减少眼睛视力上面的一个受损。那我们就跟校长来做相关的联系，那知道学校有相关的一些需求，孩子有相关的需求，那我们就把我们的一些电脑，一般上课用的电脑可以提供给我们学校来做相关的使用。那最感谢的就是我们主任秘书知道有很多孩子有这样的需求的时候，他把自己的生日礼物捐出来给我们孩子们。那因应疫情有一些不一样的改变，那我们也希望说这些学习都能够持续下去。我们经过调查，总共有十位的小朋友他是家里面没有这样的设备，低中低收入户的孩子，所以老师在上课的时候，他看不到孩子在学习过程里面的反应，他也没有办法指导孩子在某些作业上面的错误的地方做实质的指正。所以这些孩子在虽然有一些基本的小小的设备，可是毕竟在整个视讯教学课程上面，他是没有办法满足的。因此非常谢谢爱心基金会还有市长，把附小这些孩子全部想到了，那么给予这些设备，我相信这些孩子拿到以后，他不只是高兴兴奋之外，他在学习上面他会有长足的进步。除了十组电脑之外，考量到学童视讯课程的需求，爱花莲爱心文化艺术基金会也捐赠了十组视讯镜头及网卡。市长魏家贤表示，希望足够的设备能让学童达到真正的停课不停学，无论是在平时上课或是用网络视讯上课时，都能够持续学习不间断。记者徐立勤，花莲市报道。